持续看到这一次丹纳斯台风带来的影响，风实在是太强劲了。这是在台南北门有一处蝴蝶兰的农场被摧毁了，温室冷房严重受损，培育中的兰花遭到摧残，业者初估损失达到上亿元，重建可能需要3年时间。还有就连10吨重的观光渔筏也不敌强风被吹起撞坏，甚至还有业者的住家也受灾，可以说是蜡烛两头烧。 海洋1号完蛋了！观光渔筏斜插进海里，反复受损。你看看，整个翻成这样。10吨重船身也难挡强风，被吹飞。整条船是飞起来，然后就插在那个支撑柱上面。在南湾休憩码头经营，业者说10年来历经好几次台风，不成这样。16级不可能造成这种现象了，可能是有超过，扣折价的话，反正就是100-200跑不掉。其实不止生财工具，住家也被吹坏，业者两头烧。转往北门蝴蝶兰农场也受灾。 屋顶坍塌，网子被风雨折腾吹掀，眼前全是鲜血。蹲在残破的温室，能救一株是一株。重要的实验室研发培养中的玻璃瓶，不是碎了就是进水。空拍照片就见原本方正的顶棚全弯了腰。因为我们的温室破损，然后又出太阳又下雨，也没有电力可以保护我们这些皮苗，也没有冷气。 所以我们的皮苗已经开始发霉。考量风灾，已经加强过结构，仍不敌这回强风。皮苗如果抢救状况不佳的话，保守估计会影响到台湾几百万株蝴蝶兰苗的出口。硬体加上苗株，损失恐怕上亿元，重建需要花3年时间。蝴蝶兰也在台风中损失惨重。记者黄富琪台南报道。